玉露书院里面啊，有一处不太起眼的建筑，说是不起眼，其实呢来头不小。这是为了纪念清末维新派创立的学校实物学堂而修筑的一处纪念性的建筑实物轩。当时的总教习啊，就是戊戌变法的领袖人物梁启超。门口的这幅对联啊，就是梁启超撰写的，上下联各设计了一句诗作。我们先来看下联，下联是气压圆笼百尺楼。这句诗呢，出自于金代大诗人元好问的《横波亭为清口帅赋》。圆笼就是三国时候的伏波将军陈登，所以下联的大意是说，学生应该像陈登一样，从读书的时候开始就心系天下安危，抱有凌云浩气。问题来了，请根据诗意及对联的规则，为岳麓书院实物轩选出合适的上联。 A 书中自有千钟粟， B 窗含西岭千秋雪， C 胸盘姊美千间煞。答案是哪一项呢？春风队请答题。四位队友都选择了 C， 本题正确答案是。选项 C， 祝贺你们回答正确。值得好好鼓励和庆祝一下啊，我们的春风队终于在第三轮的比拼当中是全都回答正确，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如愿加上四分。杨老师专门去拍的岳麓书院哈，对，但其实就算不专门去拍，岳麓书院也是我们经常去的地方。外地的朋友他们来到长沙，两个地方是必去的，一个是橘子洲头，另外就是岳麓书院。所以就是每次去带着外地朋友，我们都会油然而生一种特别自豪的感觉。岳麓书院一千多年的历史，以岳麓书院为核心的湖湘学派最重要的核心精神是什么呢？其实就是跟我们这副对联有关。其中我们刚才这个答案是胸盘姊美千间煞，虽然用的是杜甫的那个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诗句，安得广厦千万间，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风雨不动安如山，包括他下联用到的陈登的这个典故，其实都在彰显湖湘学派的一个核心理念，经世致用。他不满足于埋首书斋两耳不闻天下事的那种读书，我们读书是为了要济天下事，要安邦济民。朱章会讲的时候，岳麓书院为核心的湖湘学派应该达到第一个高潮，但是在南宋末年，湖湘学派迎来了一段长达将近300年的沉寂，一直到明末清初，另外一位湖湘学派的巨子兴起，王夫之。然后你看湖湘学派的这个经世致用的这样一种理念，对于后来近代历史的影响有多深远。谭嗣同、毛泽东主席就是以天下以家国为担当的这种精神，就是岳麓书院奠定，并且一代一代以他们的治学和实践完美结合，影响和传承的贡献结果。